即便我不再是你的剑士，我依然会立于你的身前。现在我知道该用这份力量去做什么。冰雨，你挖造物那软弱的流毒早已深入你心，剥去了你的神格。我已不再是谁的傀儡。我说过，我喜欢这个人世，我不想毁了他。哪怕再次与你为敌，你要相信，幽暗的路终究会走到尽头。我是一把剑，但不仅仅是一把剑。此躯名为天尊，汝等莫要忘记，因其将为汝等于这尘世间最后所见之形。生生不息是天地间最大的德，妾在巫山之阳，高丘之祖，但为朝云，暮为行雨。水是世间最利亦是最智之物，当你发现时，他已经无处不在。